手太阴肺经篇，按《黄帝内经》上说，肺经主什么呢？主咳喘。心烦，掌中热，手心发热，心里烦躁，咳喘。大家知道咳嗽跟肺有点关系。肺经的走向是从哪里走呢？从胸走手，起始于中府穴，结束于少商穴。第一个穴叫中府，胸骨旁开6寸，四横直是3寸，再四横直6寸。这个位置中在这里是中气的意思，中气之府。什么是中气？有的大夫说你中气不足了。中气指的是哪里？是指脾肺之气。中府是脾肺之气汇聚的地方，这个穴位可以兼治脾肺两脏之病，治疗气不足、喘不上气儿，还有就是脾有问题，腹胀、消化不好都可以按中府。脾的运化不好造成水肿，按中府也管用。另外一方面，它可以治疗咳喘。再往下走，天府穴，腋横纹下3寸。古人招有一个比较简洁的方法，就是把2个手平举，然后在鼻子上点一个墨点，拿鼻头去碰一下，胳膊上就会有一个墨点。古人讲鼻气通于天，肺开窍于鼻，所以就跟鼻子有关系。现在直接给翻译过来，是治疗过敏性鼻炎的药穴。大家其他的不用记，知道这个穴能治疗过敏性鼻炎，而且和鼻子有关系。再还有个墨点，记住这个就行了。天府再往下走，肘横纹外侧这块叫做尺泽，尺是尺寸的尺，则是沼泽的泽。这个尺在这里并不是尺寸的含义，尽管有些书上会这么解释。尺在这里暗指人体肾脏的意思一，泽也不是水泽的意思，是阳光雨露的意思。雨露引申的含义是什么呢？就是恩泽，就是灌溉。尺泽就是补肾的穴位，所以这个地方是灌溉肾，就是补肾。恩泽肾也是补肾，所以这个是肾的补穴。在五行当中，咱们进一步学习中医里边就可以知道，中医里面很讲五行。五行当中，肺经是属金的，这个穴是经中的本穴2。水是指肾，所以这指金生水。按这个理论讲，也是补肾的含义。所以这个穴要记住是补肾的穴。肾虚会有一个上实下虚，就是头重脚轻的意思。下面虚了，上面很实，气都于上边来了，叫肾虚，肾不纳气了。通过揉这个穴，把气可以降下去，有降逆气的作用。降寸关尺，寸口脉诊法中3个诊脉部位，桡骨茎突内侧处为关，关之前腕端为寸，关之后肘端为尺。3部的脉搏分别称寸脉、关脉、尺脉。左手寸脉后心，关脉后肝，尺脉后肾；右手寸脉后肺，关脉后脾胃，尺脉后命门。百度百科量尺泽是肺经的合穴。肺经的本穴与属金的肺经相合的腧穴，因为其经穴经渠，见蓬果然。浅谈本穴表1。列湿助逆气，可以治疗高血压病、消喘病，都是逆气上来了。所以这个穴可以治疗高血压，又可以治疗消喘。尺泽穴很重要。再往下走，这儿有一个穴位，这个穴位书中写是掌横纹上7寸。7寸怎么找？4个手指3寸，再加上4个手指6寸，然后再加一个大拇指，大拇指这边叫1寸，大概就是这个位置。用手点揉这个穴，这个穴也是比较深，稍微得用点力气。这个穴位叫孔最穴，孔是毛孔的孔，孔窍的孔，最是最大的最，所以在这里就有汇聚的意思。孔最管着所有的毛孔，沾孔的地方都由它来主管。鼻孔治鼻出血什么的，肛门治痔疮，所以它跟孔有关系，是治痔疮的一个药穴。另外一方面，有的人说大夏天的毛孔还闭着呢，出不了汗，刺激孔最穴有发汗的作用，它可以调节孔窍，所以孔最这个穴也很重要。而且孔最是肺经的一个切穴，所谓切穴是指急性病的，急性咳嗽、急性的咽喉痛，揉孔最也是会有效果的。这个肺经上的穴位都很重要。再往下走，这块有个穴叫列缺。列缺穴怎么去寻找？很好找，告诉大家一个方法，2个合谷相对，虎口这块相对上，食指下边的凹陷处就是列缺。
往这儿一按，一摸这儿有一个凹陷，比别处都疼一点。其实列缺这个穴位治疗的范围极广，但是大家都很轻视这个穴位，因为这个穴位不好找，大家就很少去用，也找不太准。这个方法要仔细的去找一找那个凹陷，它可以治疗小儿遗尿，还可以治疗偏头痛，尤其是外感风寒引起的头痛。睡觉落枕了，风寒进来了，让我这块肩膀落枕了。治疗这样的病，古代有一句话，头项寻列缺，头项方面有病了，要找列缺穴，所以列缺穴是一个很重要的穴位。再往下找，咱们可以找到经渠，这个穴位也不是非常好找。大家摸这儿有一个桡骨头，桡骨头叫脑骨茎突，这是专业术语，大家没必要记住它，只要记住这儿有一个骨头凸起就可以了。然后侧着往外侧揉，顶着这骨头揉，这就是经渠穴。直上直下只能揉在骨头上，它是在骨头边缘，往外推就能揉到这个穴了，揉到这个穴才真正能起效。经渠穴是治疗咳嗽的要穴，它是肺经的经穴，甭管你是虚寒性的咳嗽还是肺热引起的咳嗽，它都可以通治，所以只要是咳嗽都可以揉经渠。再往下走，挨着这个经渠这块，这个穴叫太渊，深渊的渊就证明这个穴很深，要使劲这么掐可能都掐不到。告诉大家一个方法，怎么就能揉到这个穴呢？用大指的关节往下搁它卡到那边正好，一个就硌着这个穴了，很痛。然后你还可以来回搓搓它，这个穴很痛，这时候这个穴位真正起效。这个穴是肺经的原穴，它补气的效果非常好，它是一个大补穴，是补气的，可治静脉曲张。如果有人说我气不足，肺气虚，喘不上气来，都揉这个，它是一个大补穴。另外一方面，肺朝百脉，这个又是脉之会穴，人体的脉都在这里汇集，由它所掌控，所以如果说什么有静脉曲张啊，心血管病啊，只要跟脉有关的都可以揉太渊穴，都会有缓解，所以太渊穴这个穴也很重要。再往下走叫鱼际穴，为什么叫鱼际？这个穴位置像一个鱼肚子，所谓鱼肚子边际就叫鱼际，所以这个穴就在这里很好找。这个穴的属性来讲属于火穴，所以治疗热性的咳嗽、喘促有效果，心中烦热揉鱼际也管用。另外它也治疗小孩肝积症，消化不好，肚子那停食了，可以揉鱼际。再往下走，最后一个穴，这个穴叫少商。少商大家只要记住一点就行了，它是治疗咽喉痛的要穴。不管你是外感风寒引起的咽喉痛，还是因为肾虚虚火上升引起的咽喉痛，这个穴指掐的效果也有用，但不是最佳。最佳用3棱针轻轻点刺，挤出一滴血来，你就会感到这个嗓子马上会轻松了。小结：手太阴肺经预防及主治的疾病，呼吸系统疾病，各种急慢性气管炎、支气管炎五官病，急慢性扁桃体炎、流鼻血其他，经脉所过的屈伸障碍、肌肉疼。